要忙大人事啊，我怎么可以跟你江一浩三年不做我的事，都做你的事？你今天很烦啊，对不对？好不容易喘口气，你可以安静一点，就叫安静吧，对不对？好，结果是什么样子？他的体态会是什么样子？他的骨架会形成什么样子？我们可想而知，对不对？好，再来，不是我们这个样子，好像全世界都这个样子。好，那像这样的结果，他是玩电脑很厉害哦。现在小朋友玩电脑很厉害，我们都还不懂，他们都已经玩得下下叫了。这个也是看人了，我不晓得我那个孙子呢，一个是不怎样了，一个哦，看到那个 iPad 啊，哦，那个简直是抓狂了，他就一定要玩游戏，那个游戏他自己弄弄他就会玩了，也不用教，所以现在都是只要他在的话，那个东西我们都不玩这样子。哎，这个不晓得这种现代科技哦，很吸引人啊，吸引人。好，慢慢成长喽，开始真的上学了，这时候才到上学哦。因为上学要写功课了，我们的学习环境很多都会影响到我们的身体骨架，影响到我们体态，我们灯光，还有做功课时间，时间久怎么样？他一定肌肉受不了啊，没力了，变形了，精神状况等等。那我们现在就把这个桌子跟椅子的高低呢，来给大家来做一个参考哦。那其实这种小朋友在学校里面写功课，或者是我们其实上班也是雷同的，这些东西很多小地方自己没有注意的。那我其实目前在从事这个算是整体工作了，我退休以后呢在做这个整体啊，就大家骨架有什么问题啊，肌肉有酸痛啊，在做这方面的。很多人来呢，每一次调整的时候，他都是同样毛病。那我就说，就好像当福尔摩斯、当侦探家这样子哈、哦。你家里的电视是不是在你的左前方？然后呢，你这个右边呢，是不是沙发有扶手？所以你坐的时候呢，就是用右边的屁股呢，右边的坐骨去坐的。然后上半身呢，就歪左边，所以你的脊椎怎么样？就这个姿势。所以每次来调整的时候呢，就要把它这样调回来。再来的时候，它又是这个姿势。你们有没有注意你的姿势？你会喜欢坐这一边还是喜欢坐这一边？其实是一定的。为什么？因为你这边看我的人，你家里的电视多半都是在你的左前方。喜欢坐这边的人，家里的电视多半在右前方。我这样讲有没有讲答对的？举手看看。那么少吗？他不给面子。好，那个我们挑选小孩的课桌椅哈，或是书桌椅啊，那么可以建议他升降调整的会比较适合哦。那么最好不要旋转的，或是有轮子的。你轮子的时候，各位有上班或是坐过那个有轮子的椅子，会有什么现象？他怎么样？你会站起来拿椅子吗？还是就这样子？这样子活动的时候，他是正确的，因为我们人是正前后或是左右动作，啊，你们一定是斜的，对不对？横行霸道的，对不对？横行就霸道了嘛，所以你不正，所以我们小朋友他又是会转着，没事就给你转一圈。啊、哦，他又转，然后他的力量就会偏移，然后又这样子，整个哈、哦、一个旋转的，一个左右的，这力道都会影响到骨架的发展啊、哦，所以我们这个尽量去避免这种东西。这个小朋友他如果坐的椅子太高，他脚是悬垂的，这个骨盆的角度他也不对，太低造成骨盆的外扩。整个眼睛视力也会受影响，肩膀那边是耸肩的，这个也会把肩膀拱起来，因为角度的问题啊。好，再来，椅子有问题，桌子也会造成问题。桌子太低的时候，就变成驼背，上背部会有问题啊。桌子太高哦，这个手肘、肩膀会吊起来。
正确的选择，我们不要有这个轮子的椅子脚，然后座椅是可以调高调低，那我就不用一直在花钱，因为它快速成长的身高要一直换椅子啊，要省点钱就有一个椅子可以调，或是像现在学校国中国小的课桌椅也是可以调高低的，可是小朋友有没有正确去调，这是一个问题啊。如果你也是属于家长会的，可以去关切一下啊，这样子。其实教育部他们都已经全部翻新这个课桌椅，都是可调式的啊，可调式的。可是小朋友有没有正确的用？那书呢，尽量能够立起来。如果书不立起来的话，就是要低头。那再加上现在的科技啊，不是 iPhone 啊、iPad 啊，什么平板电脑这些、平板手机啊，他们都是低头，然后玩不停。哦，我的客人里面有很多就是这个大拇指啊，就是那边滑滑滑滑滑滑，这大拇指滑问题来的。还有两只手的，还不止一手滑，两手都滑，两手大拇指都有问题的。我们年轻小朋友在这边啊，你的手有没有问题？你没有玩这个，没有问题就是没有在玩嘛。好，那另外我们如果是上班族的，上班族的，因为公司给我们的椅子就是底下有轮子嘛，啊、哦，那我们通常也不太会像小朋友这样子好玩哈、哦，所以呢就还比较没有问题。但是坐的时候要坐满整个椅背，靠后面坐，哦，如果这样斜斜坐，到最后会挤压到我们这个胸椎靠近第十二、十一椎这边拱起来。像我们坐沙发或者在床上看书也好看什么啊，这个坐这个问题产生哈。哦，往往绝对不是一天造成的，都是因为我们的姿势跟我们日常有没有去好好保养我们的体态有关系。然后腰背后呢，用个腰靠，好，手应该跟桌子平，可以才可以平放。眼睛呢，如果是有荧幕，应该跟它的上沿是齐的哦。啊，像那个右上角那边呢，就是比较不适合的姿势啊。好。更家庭环境可以的话，空间够大的话，我们可以来一个，这个摩登一点的这个，课桌椅啊，这个椅子呢，头还有头靠的，啊，等于是躺在那边，身体的脊椎呢是放在椅子上的，所以大家有没有注意到我们的汽车的椅背呢，其实都是用这样子角度来设计的，我们的脊椎在。坐的时候120度，脊椎是比较放松的，哦，我们直立并不建议，像我们在军队里面，啊，要坐好，哦，这脊椎是直的。其实受地心引力还有身体肌肉它的这些收缩伸展的一些限制啊，其实是对我们脊椎骨并不是好的，是这样子放的，脊椎骨才可以休息。平常像各位现在坐的，地心引力其实就已经在牵引了，你的身体都负担很重。有人讲说啊，我一天在家里什么事也没干，为什么我很累？有啊，你在抗地心引力，你的肌肉都在运动当中，肌肉只要运动，那就会产生尿素、尿酸、乳酸产生这些毒素，就让你疲倦，让你循环代谢不好啊，哦。好，再来了，刚刚小朋友还有念书的，认为我念书，所以我的体态变差了，我的骨架变不正了。看我们已经经历多少的不正了，才来到这一部分啊！所以体态从什么时候开始形成？从娘胎开始形成到现在，我们都还没长大的，还长到学生而已。所以现在的小朋友背书包怎么样？要背侧边吗？两个肩膀。我们都背两边嘛，哈。可是我们的小姐女士，为什么你们不改变你们的背法？请问你们还背包吗？背包包背单边吗？背单边，请问你都是固定背一边吗？还是两边都背？两边都背的，恭喜你，那表示什么？两边都背的人，他的肩膀是平的，对不对？好，这个人为什么一直都背在左边？因为左边比较高，背包挂上去，包包挂上去不会掉。
我们女士小姐，你背包包如果这个地方一直滑，一直滑，一直滑，你会不会换地方？会。换到另外一边，那表示你常背的那一边就是怎么样？比较高的不会掉。你挂衣架的时候总不会去挂一个总是滑掉下来的吧？你那个挂钩钩一定是挂的不会掉的嘛。挂背包包也是这样子，所以当你一直背包包背一边，变成习惯，可能你就要注意啊你的体态哈。那还有重量对我们身体影响，我这边举书包只是做个例子啊。书包重量呢，那根据我们一些研究，那这个青少年呢在成长的时候，他的骨骼的可塑性哦比较大，所以肌肉比较没力，正在发育成长还没有成熟嘛，所以他耐力不够。那你太重重量给他的时候，那个他的脊柱发展就会受到影响哦。那严重的话就造成脊柱侧弯，还有肌肉韧带的一些受伤啊。好，所以为了避免这个情形，除了书包要减重，我们应该用背包的方式哈，然后尽量贴近身体。好，学校的阶段经过了，那我们现在出到社会，我们发现大家都很喜欢翘脚，翘脚才舒服，对不对？翘脚才舒服，可是翘脚呢，会造成什么影响？这个是以前 A 报哈 ，A 报 A 报分的，2004年很早就讲了。当我翘脚的时候，我这个屁股坐啊是坐单边的，对不对？你翘脚，你先翘翘看，然后摸摸这边的长骨是这样的，你翘这边是有一边高一边低，然后你的重心会只坐一边，只坐一边。坐一边的时候，这脊椎当然要跟着歪啊，你不可能身体这样倒啊，你上身一定要把它歪过来，要不然地平线是随着你的翘脚是这样斜的啊，你不能看世界是斜的啊，所以你身体就歪过来了。歪过来以后呢，头又过头，所以你头又转回来，所以这个骨架就很奇怪啊，就歪七扭八的啊。所以翘脚是，哎，现在马上大家都不翘脚了。好。那它然后延续延伸到还有旋转啊，高低落差的问题，旋转的问题。那神中枢神经系统从这边里面延伸出来的时候，可能就受到挤压了啊，好，就产生一些疼痛的问题。好，男生不要看小小一个皮包，男生皮包当中就放在裤子后面，一坐的时候电到坐骨，你的骨盆就已经有高低，你的脊椎骨又开始歪，上身的重量承受就有影响。各位，你知道你一颗脑袋有多重吗？一个头6到8公斤，一个手背有多重吗？4到6公斤。好，你把它加一加，两个手8公斤，一个头6公斤，还有上身。心肺肝胆肠胃这样子上升多少重量？20-30公斤，歪的去压你的腰椎，长时间这样做，你现在听我讲课已经听一个小时了，你的腰已经承受一个小时的运动在支撑。如果你摆错位置，你的骨头是不是要承担？我们的身体基本上是靠肌肉 来分担重量的、啊，肌肉没力的就是靠骨头啊，骨头是最后防线啊，那骨头都歪了，你说你还有救吗？你就疼痛一定跑不掉，一定跑不掉，更不要说。